临十二月回国小巨蛋开唱，联防垮台也近乎我的妈。什么歹机害咱们九令笑到花容失色？他今天宣布 Myself 巡回演唱会十二月二十二、二三回国台北小巨蛋追加 Encore 唱。啊！竟然惨遭干冰攻击，弄得他披头散发，也忍不住笑场。没想到电子媒体访问时又有状况了。九令这次对演唱会有就是投保吗？因为做这么危险的表演。不多怪台上接太多记者，让舞台突然差点垮掉，要拆台了。刚刚没有这种吓到吗？有，我想说我会要陷下去，还是让我自己做一个升降。Myself 巡回演唱会两年前十二月从台北小巨蛋起跑，如今宣布再回国台北。算算巡回到年底，累积三十场，约有450,000人次观赏，门票收入就吸近51.2亿台币啊！他除了会把舞台改成四面台，也宣布最低票价降到500块钱，大回馈啊！强烈好友清风送来钢管一支，哎呦，莫非还有钢管舞可以看吗？这个将会是在这次台北安口场的开场影片的重要道具啊！只是开场的 VCR 的道具啊！苹果的新闻门票11月4号 iPhone 开卖哟，拜拜。